机油压力低是什么原因？详解与解决方案。机油是发动机的血液，它不仅为发动机提供润滑、减少摩擦，还能帮助散热和清洁发动机内部。然而，机油压力异常，尤其是机油压力低，是发动机出现故障的一个重要信号。机油压力过低会导致润滑不良，进而加剧发动机的磨损，甚至可能引发严重的机械损坏。因此，当你发现车辆仪表盘上的机油压力指示灯亮起时，必须及时检查并处理。下面我们将详细分析机油压力低的常见原因，并给出相应的解决方案。一、机油不足。机油不足是导致机油压力低的最常见原因之一。如果机油量不足，泵送到发动机内部的机油就会减少，导致油压不足。这通常发生在长时间没有更换机油或者机油泄漏的情况下。一、解决方案。首先，检查机油的油位，确保油量在正常范围内。如果机油不足，添加相同规格和品牌的机油。如果油量经常减少，需要检查是否有机油泄漏。二、机油老化或变质。随着使用时间的增加，机油会逐渐失去其润滑性能，变得粘度较低。这时，即使机油量充足，低粘度的机油也可能导致机油压力过低，无法有效地为发动机提供润滑。二、解决方案：定期更换机油和机油滤清器，按照制造商推荐的周期进行保养。通常每行驶5000至10000公里，具体视车型和使用条件而定，就应该更换机油。三、机油泵故障。机油泵负责将机油从油底壳泵送到发动机各个部件，维持机油压力。如果机油泵出现故障，如泵的内部磨损或叶轮损坏，会导致机油无法有效循环，造成压力降低。三、解决方案：如果怀疑机油泵出现问题，需要拆解检查和更换损坏的泵。机油泵故障通常需要专业技师进行检查和维修。四、机油压力传感器故障。有时机油压力低的警告可能并非来自实际的机油压力问题，而是压力传感器出现故障。传感器如果损坏或连接松动，可能会错误地显示低油压。四、解决方案：检查机油压力传感器的工作状态，确保其连接正常。如果发现传感器损坏，应及时更换。五、机油滤清器堵塞。机油滤清器的作用是过滤掉机油中的杂质，保持机油的清洁。如果滤清器长时间未更换，油路可能会被堵塞，导致机油流动不畅，进而导致机油压力低。五、解决方案：定期更换机油滤清器，确保机油流动畅通。大多数情况下，更换机油时应该一并更换滤清器。六、发动机内部磨损。发动机内部的磨损，尤其是主轴承、连杆轴承等部位的磨损，也可能导致机油压力下降。当这些部件磨损过度时，油路间隙增大，机油流动速度加快，但压力却变得较低，无法有效润滑发动机。六、解决方案：如果出现这种情况，通常需要对发动机进行拆解和检查，必要时进行修复或更换磨损的部件。这个过程比较复杂，建议到专业维修店进行处理。七、温度过高或过低。机油的粘度受温度影响较大，在发动机启动后，特别是冬季寒冷时，机油可能因为温度过低而变得过于粘稠，导致泵送困难，油压低。相反，温度过高时，机油可能会变得过于稀薄，导致油压下降。七、解决方案：保持发动机在适宜的工作温度范围内。冬季使用合适粘度的低温机油，夏季使用适合高温环境的机油。八、油路泄漏。机油系统如果有泄漏，油压也会受到影响。常见的泄漏部位包括机油底壳、油封以及管路接头等。如果机油系统的某一部分有泄漏，油压就无法维持在正常水平。八、解决方案：检查所有机油管路、油封、底壳是否有漏油现象。如果发现漏油，及时修复或更换相关部件。九、驾驶条件及车辆使用。驾驶条件过于恶劣，例如频繁的高速行驶、高负荷驾驶等，可能导致机油压力异常。特别是在重载或长时间高转速的情况下，机油温度会升高，压力会波动。九、解决方案：尽量避免长时间重负荷、高转速驾驶。如果发现机油压力低的问题，及时检查机油温度和质量，并根据需要进行调整。机油压力低通常是发动机系统出现问题的信号，可能由机油不足、机油老化、泵故障等多种原因引起。及时检查并解决这些问题，能够有效防止更严重的发动机损坏。如果自己无法排除故障，建议将车送至专业的汽车维修店进行检查和修理，确保车辆的安全和正常运行。更多用车养车小技巧，上百度搜专业用车养车知识。